回頭望過去最滿足的日子，多麼無知，不輕易懷疑。漸漸看通了，學了，懂了，倦了，醒了，花也謝了，開了，船離岸了，等不到退潮。從前沒計較到底多少是多，多少是少，不希望明了。漸漸覺一切重要，一切亦有需要，得到後棄不了，從來沒有，哪會發覺有缺少？是為什麼需要奮鬥戰勝對手，不到從來才能凝聚責任和成就？若未能做了隨時隨意，赤腳到處去走，別問為什麼我要走。事業夢想感謝你我無窮無憂，不能回頭，佔有太多，但是沒理由。是為什麼需要奮鬥戰勝對手？